轩娃子跟妈妈讲，今天是不是元旦？妈妈就给他解释，是啊，今天就是2022年的第一天。他说，那我是不是又长了一岁呀？心里想啊，时间过得好快，又过了一年，我还是这样。妈妈跟轩娃子讲，今天是2022年的第一天，有什么祝福的呢？妈妈祝福天下的残疾人在新的一年里身体健康，天天开心。祝天下的朋友新年快乐。熊娃子也举起手来，祝福元旦快乐。祝所有的朋友事事顺心。祝天下的父母身体健康。祝祖国越来越好。祝我自己在新的一年里不摔跤，慢慢好起来。熊娃子会加油的。